骗我的囡仔来呢？冤家啊，你见你的了用分，也害我的厝的阿西。按照你这样不守规矩，我才出来去惊死我几人了。你敢做一款的代志出来？不怪你的生气，阿个事实是我也自作不得。杨姑爹，我不是做差错，我是去按着人利益。不管你按着人，那是你是什么款的代志？事实摆在眼前，你跟我讲，一个押金的老板是什么人？叫来负责任。